这父母过了50岁，多数的哮喘问题记好一个小方法：父母上了年纪，抵抗力下降，遇到换季天吹点冷风就容易咳不停，尤其本身就有哮喘的，呼吸道更敏感，受到点刺激后就咳嗽气短，走个路爬个楼梯上气不接下气，还伴随胸闷、呼吸困难等情况。其实调理大多数的哮喘问题可以用益气止咳平喘的方法，比如我们常用的中成药补肺丸。在中医理论里，哮喘反复发作多与肺气虚密切相关，肺主气司呼吸，肺气不足，外邪趁虚而入，就容易引发哮喘。我们调理的关键在于补足肺气，而补肺丸是直接以补肺来命名的 OTC 中成药，源于600多年名方补肺汤，能补肺益气、止咳平喘，帮助减少哮喘发作，并且对于慢阻肺、老慢支或者是咳痰喘症状的肺结节等人群都能用得上。我讲明白了吗？点赞。